原标题：开国少将请朱老总吃鱼。朱老总知道真相后又气又笑。常看历史客栈的朋友可能都会有这样的印象，我军的高级将领下去视察时，下面的人经常用鱼来招待他们，比如彭老总、陈老总、陈庚等等都受到过这样的待遇。难道是我军的高级将领都喜欢吃鱼吗？当然不是，而是因为我军的条件太艰苦，没有那么多的猪牛羊狗，去河里抓鱼就成了最方便的招待方式。抓鱼抓多了，自然也就引出来很多故事，比如开国少将汪乃贵请朱老总吃鱼的故事。那是在红军长征时期，汪乃贵原本在红四方面军，后来被调到了红军总部给朱老总当参谋。有一天，汪乃贵跟朱老总说：老总，我刚捉了一些鱼，晚上请你吃烤鱼。朱老总也很高兴，边吃边夸汪乃贵手艺好，但是汪乃贵心里却有点忐忑，为什么呢？接着看，吃完饭到了休息的时候，朱老总发现自己的蚊帐不见了，就问大家谁把蚊帐拿走了。大家都看向汪乃贵，汪乃贵憋了半天最后说：老总，蚊帐还没干呢。朱老总一愣说：蚊帐还用洗吗？其他几个参谋人员都憋着笑不敢吱声。汪乃贵说：你不是刚吃鱼了吗？朱老总还是不明白，说我吃鱼跟蚊帐有什么关系？汪乃贵壮着胆子说：我看河里有鱼又没有网，就拿你的蚊帐当渔网抓的鱼。朱老总一听这话又气又笑，但也没把汪乃贵怎么样。汪乃贵将军最值得说的一件事，其实还是夜袭阳明堡机场。提起夜袭阳明堡，大家可能都知道，是385旅769团团长陈锡联的功劳。其实带队冲进机场的就是时任769团副团长的汪乃贵。那是1937年10月，汪乃贵和陈锡联团长率部到达五台县东野村以北，发现了日军的机场，就亲自带着侦察参谋秘密地进户陀和西岸侦察，对机场的情况摸得一清二楚。回来后，陈锡联召开会议，决定打还是不打。汪乃贵快人快语说：干脆捅掉这只马蜂窝，我带着人去干。就这样，会议决定以三营为主攻，其他各营连夜安排好了阻敌增援及警戒接应等任务。这天晚上，汪乃贵带着三营集合了全团的手榴弹，然后十个手榴弹一组连接起来。深夜11点，汪乃贵带着三营如猛虎般冲进机场。他带着第一爆破组，扛着梯子砸破机舱玻璃，扔进了两捆手榴弹，一声巨响，飞机被炸成了碎片。接着24个爆破组按照分工分别冲向各自的战机，顿时机场一片火海，日寇24架飞机全部被炸毁。这一战，三营营长赵崇德光荣牺牲，汪乃贵的胳膊和腿在激战中也被子弹打中，幸好大家一鼓作气都冲了出来。蒋介石听闻这一消息后，专门给129师拨发了20000元奖金，这在整个抗战时期都是不多见的。其实汪乃贵类似的经历还有一次，是在解放战争时期，在淮海战役时，国民党在徐州东南有一个飞机场，对我军部署造成了很大的麻烦，部队经常遭遇敌机轰炸，损失很大。这天，华东野战军12纵队司令谢振华找到汪乃贵说：阳明堡机场你带人打的，这回把徐州这个机场也给我端了，能不能完成任务？汪乃贵一拍胸脯说：没问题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事业汪乃贵带领全旅3个团分散行动，天黑前都到了机场。晚上9点，汪乃贵一声令下，3个团对机场发起了攻击，半个小时就结束战斗。
机场上的所有飞机全部炸毁，顺利控制了局面。陈老总、粟裕听说后，专门召见汪乃贵，夸赞说：“当年你把日本鬼子的机场炸了，现在就把蒋介石的机场炸了，了不起了！”历史客栈作者荒沙，有趣味、有思维、有品味的三位历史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 MASHAOHUA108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